其实人总得总会犯错误，但是知道自己错了，因为犯错了才会成长，所以说我需要成长。河流问，谢谢你们，这段时间对我的支持，对我的关注。没事吗？要不我找个地方去吧。一直你没想我、啊、没有、那你想亲那样多吗？写的话呢，你们路上没事拍一下。把你准备好的就上来。还有吗？还有。谢谢大家给我写的这些。虽然我们相处了一个星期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份非常美好的一份感情，然后我希望你们一定要好好学习。对，无爱休怪我不够爱你，我已先出了我。我们班都不喜欢你。自己。